吉祥，我们高考结束那天见面吧。年少的我们没有任何烦恼，只是在迷茫的青春里等待爱情的到来。又在看你的猫咪王子。18岁了，我要创造属于我的未来。总有一天我们会远走高飞，去看看外面的世界。沈佳楠，我会给你一个惊喜，你一定想不到。原来我一直在你身边。西翔，我们高考结束那天一起庆祝自由。我们一起听海的声音。说好了，不见不散。